多用心！锅里面羊排费同情。这羊排可煮好了，看，快捞吧！快拿上桌，最后一个。草原上的一道美食——手抓羊排，沾上我们的蔬菜蘸料。看这蘸料。 这味道才是味道啊！嗯，哥，感觉直接上来了。那不挺好？哦、嗯。 这味道非常适合我的胃呀。嗯。嗯，这味道真美味了。嗯。 嗯，手抓羊排味道嘎耳朵都不知道，不用蘸料，原汁原味也好吃。嗯，趁热多吃，凉了就不好吃了。嗯。